观众朋友们大家好，很高兴您又收看本期中国文艺，我是主持人孟盛楠。凤凰传奇是内地乐坛最具广泛知名度的男女二人组合，他们的歌曲遍布大街小巷，在男女老少中传唱，他们的曲风以新派民歌风格为特点，所演唱的歌曲一度被称为神曲，红遍大江南北。他们是华语乐坛的流行全民乐团，内地新生代组合的杰出代表之一。新年新气象，快乐来相伴，相声小品妙语连珠，欢笑满堂，歌舞魔术新奇绚丽，精彩纷呈，明星反串，说学逗唱，热闹非凡。中国文艺与您共赏元旦特别节目新年喜福会，陪您一起跨新年。女主唱杨卫玲花，一位来自鄂尔多斯大草原的蒙古族姑娘，身上流淌着老一代乌兰牧旗的血液。她的歌声高亢激昂，富有草原特色。曾经是一名无线电修理工的男主唱曾毅，来自湖南益阳，虽然学的是理工科，却对舞蹈和歌唱格外热爱。1998年，他们在广州打工时相识，一南一北，一女一男，为了他们共同的爱好和梦想，搭档在一起成立了歌唱组合，也由此踏上了属于他们自己的音乐征程。天蓝蓝，秋草香，是心中的天堂，谁把思念化一双翅膀，敞开你胸膛，寻找传说的愿望，云霄外飘散最动听的悠扬。天蓝蓝，秋草黄，白云水的流淌，谁把思念远远的眺望，暖暖的阳光让我钟情的幻想，秋天外是那最耀眼的光芒，让我回到从前，我一直唱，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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让我想起乌兰的儿子，想他妈妈。哦，蓝蓝的天有着美丽的幻想，我那温暖的家有一份馨香，不会一遗忘你那含情的目光，我会走遍天涯。天蓝蓝，秋草香，是心中的天堂，谁把思念化翅膀，是天边的
的向往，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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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暖暖的阳光，秋天外马骑悠扬，是最耀眼的光芒，啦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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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暖暖的阳光，秋天外马骑悠扬，是最耀眼的光芒。凤凰传奇的音乐和演唱集合了 R&B、舞曲、摇滚等风格，同时又极具传统民族特色。在他们的音乐中，我们能够感受到时尚与民族的结合。他们把这种音乐风格演绎得淋漓尽致。在2004年，中央电视台青年歌手电视大奖赛的舞台上，曾毅和杨卫玲花就以酷火组合的身份出现，第一次参加全国性的歌唱比赛，并没有让他们脱颖而出，但这次宝贵的参赛经历却为他们日后的成功奠定了夯实的基础。参加这个比赛，是全国最高规格的一个比赛。我当时就给自己吓着了，但还不是说是一开始，是因为初赛一比完以后，复赛的时候才知道这个很重要，刚来比的时候不知道。虽然没有取得好的成绩，但是凤凰传奇一直在不断的努力。可以说2005年是凤凰传奇的重要转折点，是星光大道让酷火飞上枝头变凤凰，也是星光大道让观众记住了凤凰传奇的名字和他们以内蒙古民族风情为主打特色的音乐。山东的想象，那里的胜利开始，开始思想，马头琴悠扬，马来。
光。等待我，想想我的灵魂早已躲在满身气满身暖。Oh yeah, oh yeah。看见的看不见的瞬间的永恒的心脏上那大雪飘摇。Oh yeah, oh yeah。我等待我，想想我的灵魂早已躲在满身气满身暖。Oh yeah。黄河闻不到浓浓的花香，就像丢了灵魂寂寞重生，听不见大大马蹄声，世界一片沉静，不见归程，不见归程。如果再不把我唤醒，又要等待来生天涯纵横。心事瞬间笑容容，我要策马奔腾，古今苍穹，穿过迷路风雨，腾起彩虹，漂泊在你心海，幸福依旧，迎风避雨，向世界潇潇。黄金几杯马奶酒，难解千年的哀愁，再唱几首情歌，寂寞你才会懂。是阳还是那云朵，从此不再放手，是手茫茫的自由。我要唱你怀中，拨开思念的云，千年的梦，穿越茫茫云海，翻天依旧，马蹄响起，心事瞬间消融。一个组合也好，搭档也罢，除了自身的特点优势之外，音乐作品也是必不可少的。正是因为这一次次的磨合和一次次的碰撞，才有了凤凰传奇给我们带来的百听不厌的歌曲。我
时光缓缓流淌，流进了月色中微微荡漾，抬手小河淡淡的香，美丽的琴音就落在我身旁，萤火虫点亮夜的星光，谁为我添一件梦的衣裳，离开那扇心窗远远的我，谁采下那一朵昨日的忧伤，我想知CCTV MTV 音乐盛典上，凤凰传奇实至名归地捧得了年度最佳组合大奖。从推出多首百万畅销金曲到歌曲全球下载量累计过亿，凤凰传奇一次次地掀起了属于他们独一无二的民族流行风。不变的搭档，不变的音乐风格，凤凰传奇也在不断的求新中找到了更好的定位。在日后的歌曲中，又融入了电子摇滚、江南中国风、抒情民谣等多元化风格，使凤凰传奇走出了更广阔的音乐之路。天上有白的云，凭着熟悉画面浮现面前，云里有一点点，却会悄悄朦胧你的眼。水中有花几朵莲，开出芬芳香飘溢满园，小心带在一朵轻轻待你发间。随我醉在这水云间，梦中轻抚你的眷恋，斟满作美酒，饮一杯情意绵绵。随我美在这水云间，披上薄薄的乌纱帘，柳絮扬起飞满天，见证我